越贵的车隔音效果就一定更好吗？车辆音响效果你能听得出来区别吗？一般来说，越贵的车音响数量也越多，音质也会更好，然后它的整个隔音啊、静谧性也会越好。但是如今我们国产车非常的卷，打破了这个规律。我现在呢就坐在我的这个小米预期里面，小米预期呢它就是30万级别的车，它的这个静谧性呢都超过了这个100万级别的车。这个呢不是我说的，是这个懂车帝最近的一个音响和静谧性测评的一个节目，我今天刚刚看完。然后呢，他是把一个就是将近几十辆车吧，从4万元的这个奔腾小马，一直到100万级别的这个比如说尊界 S800， 还有300万的迈巴赫 S680 都做了全面的对比。然后呢，从静谧性来说，就是我现在在这边的这个小米预期 Max， 就这个30万的车，它的这个隔音效果就静谧性比这个100万的这个车还好。因为是他们测出来的数据，就比这个300万的迈巴赫好，比这个100万的尊界 S800 也好，还有就是这个也是100万级的这个宝马 i7 都好。所以说呢，就是这个小米预期它的这个静谧性是非常好的。当然了，小米预期的这个隔音是很好，但是呢，它的这个音响效果是不如刚才说的这几个100万级别的车了。然后懂车帝他也测了，就是音响效果最好的呢是这个迈巴赫奔驰 S680， 然后呢它就这个音质的东西，就是每个人有主观的方面在，对吧？但是呢，专业的人士他还是能听得出来一些区别的。就是专业的人士，他比如说一些音响调音师啊，或者一些专业的音频师，他们听出来的结果。然后呢，就是300万的这个迈巴赫680是他们一遍就是统一认为是音质最好、评分最高的。然后呢，尊界 S800是我们国产车型里面被评为音响效果最好的。就是它会让你听着很过瘾，它符合一些大多数人的一种视听的习惯。尊界 S800给我的感受是华为的这个味道非常的浓厚。这华为的车辆，我觉得整体的调教是低频会非常的足啊，整个声音的力度感会非常的强。就我确实觉得国产车能做到这个级别，真的是非常厉害。然后尊界 S800呢，它拥有这个43个扬声器。然后就是整个还有这个华为 Sound 的这个音质调教，所以他们说这个 S800是这个音质非常好的。然后呢，但是呢，也不是说就是音响数量、扬声器数量越多就一定就越好。你像它其中有一个这个仰望 U8， 它的音响效果就是它的这扬声器只有22个，它也是这个第一梯队的，它只比这个 S800就是得分低一些，但是呢也是就是5分级别也是很好的。还有就是我还有一辆领克900，领克900也是被他们评分是5分级别的，也是非常好的水平。然后呢，我那个领克900真的就是音质真的是不一样，真的是就比我这个小米预期啊，包括我还有小鹏 P7， 还有我的智界 S7、问界 M7， 就是都不如那个领克900。那900它有就是31个哈马坎顿的音响效果真的是不一样。下面我就带大家去听一下。OK， 我们现在坐到这个领克900里面了。我们来听一下这个31个哈马坎顿音响的震撼的能力啊！嗨，领克，音量调到30%，播放蔡琴的渡口。好的，蔡琴的渡口马上送到。与你我别，再紧紧抽住我的手。我们现在来听一下这个小鹏 P7 Ultra 的这个音效，播放蔡琴的渡口。好嘞，一起听歌吧。注意听啊！直到思念从此生根，华年从此停顿。你看，它同样是30%的音量，它的这个播放的功率啊，包括它这个这个鼓点的这个声音啊，很明显没有领克900的强，对不对？
我们现在来听一下小米的这个小米预期的这个音响效果啊。小爱同学，在。音量调到30%，语音音量调到30%了。播放蔡琴的《渡口》。没问题，一起来听蔡琴的《渡口》吧。是不是都不如领克900？就是那个古典的声音就会差一点，对不对？但是呢，跟小鹏 P7我觉得会好一点点，差不多，反正都不如领克900。当然了，同样是哈马卡顿，并不是都一样的。你像这个领克900这个哈马卡顿呢，就比这个大众帕萨特的这个哈马卡顿会好。帕萨特给整个的这个音响给我的听的感觉就是非常的我觉得不能叫柔弱啊，非常的软弱啊，就是整个车辆，首先第一点，它的3频衔接非常的差啊，每个频段都在干自己的事儿，互相之间是没有任何的配合的。其次就是它的低频非常的没有力气，尤其是对于这个鼓的弹性，敲的不是一个鼓皮，跟敲一个木头似的。所以说，同样的这个，比如说豪华品牌、音响品牌的合作，都是哈马卡顿，但是呢，调教起来会有比较大的区别。你包括别的品牌也是的，不仅是要看这个品牌冠名，还要看这个调教。还有一点值得提的就是，大部分的车型各种音频模式，什么古典啊、流行啊、空间啊、影院啊，他们这个音效其实最后你仔细听都不如标准模式调得好。为什么呢？因为现在新能源车卷得太厉害了，更新速度也太厉害了，就是所有车留给这个音频团队去调教的时间不多，能把这个标准模式调好就不错了。所以说这也是有一定的道理的。那么我自己买了的车，在听不同音乐的时候该用什么模式呢？我们呢帮您列了一个表。其实很多车啊是什么都别调，就用标准模式听就好了。如果按照不同曲风来看的话，对于绝大多数车型来说，渡口用标准模式听最好。在电音风格的歌曲上，可以选择一个类似于动感或者摇滚模式，让氛围感更强一些。交响乐在迈巴赫或者是沃尔沃这种比较好的车上，可以选择音乐厅或者3D 这种打开声场的模式。而对于一般车型来说，本来声场设置就没调明白，您就保持标准模式即可。然后呢，其他很多模式听起来反而不如这个标准模式，所以大家在听歌的时候呢，其实就用默认这个标准模式就好了。这也是这个懂车帝这一次测评出来的一个结果，大部分车型的标准模式反而是最好的。这些点呢，是不是和你平时的认知都不同？然后呢，懂车帝的这个音频测试，我感觉还是蛮有意思的。更多的一些信息和精彩内容，大家可以去看原版的完整版，有将近1个小时的视频，还是挺有意思的。我今天晚上刚刚看完，还是很不错的。众所周知，声音是一种震动产生的波，它很难突破物理限制被精准还原，被屏幕前的你身临其境般感知。声音是很玄妙的。有很多用户跟我们说，他的车可能低频下潜不太行，或者是隔音降噪的水平不好，或者行驶起来有很大的噪音等等这些关于声音表现的问题。但是我们发现，其实在全球的范围内，并没有一个完善的、客观的评价汽车声音表现的体系。所以，我们带着这些采集设备和评价方法来了。50辆车，493种播放模式，7000万造价的实验室，17748分钟录音素材，售价4万到300万。这些车真实的声音表现到底是什么样的？欢迎来到懂车声学院。